个人在地前，云林县青年农民联谊会未了分会举办着食鱼教育的活动，让西地安定国小的小朋友来体验着海口渔民的工作，嘛食着家己所做的台湾钓的料理。 囡仔听老师的指导，将这个鸡丝放入鱼池仔内，这是云林青农联谊会所办的实体教育，和西里安定国小学生体验渔民的生活，伊拢感觉真趣味。最好玩的就是穿着救生衣，然后拿着观察网下去抓鱼，刁民的一些生活习惯，还有是怎么捕鱼的。 好，希望唔但好学生学习实农教育，卖当做去认捌海口渔村的生活甲产业。从我们农村的这种体验活动到渔村的体验活动，透过实体教育活动，和学生囡仔唔但了解海口渔民的生活，卖当认捌云林县海线产业的特性。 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